喝中少来啊。基隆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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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好，你要在前面一点吗？不要，要在前面一点。这个志明兄、信东兄都是一家人哦，谢谢大家哦。好，对，你年啊，万贵体。对，那小时候，林大体。哪个学校？文化。哎，哪个在山上？那你有住在那个老馆那边吗？对呀，大哥。还有。哦，没有住红云吗？我考电视人的时候就考应用数学，只有到大四的时候跟我说要改系，要改成叫资讯管理嘛，划算嘛。一家人，都是一家人，但是一样嘛，主人一样，我们把他当老板这样。谢谢老板 ，boss 呢？嘉龙，你这样子以后你会吃很多次的。不行啊，不行啊，这怎么好意思呢？他刚刚有说，人都是我们大老板呢。讲到老板，老板就会这样子。哎呀，他老有地位，当老板。这么姐老板林丈哎，林丈，林丈，林丈哎，林丈。咱们哥说给林丈。要分个钱先哦，我也不太懂。他就是认定老板，以后我们干嘛拢是老板？哎。Thank you。啊，结婚前一个晚上去买乐透啊！要买新的，一定要去买新的，一定要买。对呀。少的啦，姐啊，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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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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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林丈的是传来去续摊嘞，不要开玩笑啊！这边家哦，不叫传到一两间才登记的，半年才登记的。对啊，这个这边家诶，台湾客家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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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
带给别人欢乐。对啊。来，祝祝啊，小姨迟来的生日快乐啊！要录一下，好，咬到牙。谢谢熊哥，谢谢。哎，照片一张，照片一张。哎呦，那就是照片一张。哎，我没有听，没有，刚刚没有录到，要重讲一下。你觉得？跟听你们分享你们的经验，然后可以就是只是听一下，然后之后我要学习。这些都是老业务。我们都是老业务。是哎，业务。都是业务，我们也业务。我从会计就跳到业务了，每个月都业务都会讲话。这些都是来自基隆，基隆的老业务。没有，真的真的真的，刚刚几点钟？没有，就是讲，等下他可能不要尾声还有上课啊，好。他重要。有家里，那个公安的，就问他先生哦，第三级的。但是，我根本是重要的，你看，你这重要的，真的。公安的，不管是雄哥为生，都是为了淫荡的，要每顿要看的。那个朋友，大家到底臭味相投的啊？啊，所以讲，哎，我迄落迄落，我来参加，啊，我今仔熟识的。都一个亲戚啊，后来愈看愈，他都愈大，来，原来我们大家都是一家人，原来是这一句话。哎呀，来，无啦无啦。你叫林，你叫林。